那昨天做的是皮，第一次是备料嘛，第二次盖的是毛老鼠，鱼要下巴的孩子啊，这个没这差不多。有个最新，它这个面上是这个耳朵也。我们在3、4个月前就是买了一个叫扩张器，然后每天往里面打一点点水，就鼓起个包来，等于造一块皮，并且这块皮要薄，只有足够的薄造出形状才好看。皮有了，我在它的胸部对侧的胸部开了这么长的口，取出了3根脆骨，我们进行雕刻。雕刻以后雕出耳朵的样子了，看它对侧耳朵，然后雕出这个耳朵样子，我就放在这儿。一喝酒，好耳朵红了，这个耳朵不红，所以塑料耳朵不好。但是塑料耳朵这有个问题呢，有时候一碰就局部的皮肤。这个人受伤了以后，完了，这辈子见不了人了呗，心里面也不好受。这大街上的话，我都会用帽子盖着呀，别吓着别人。没有的话，他直接就进水嘛。是神一样的大夫，因为我周围没有大夫。这样的境界叫 philosophy， 就是哲学。这个你们从来没说过，有耳朵人从来怎么会长成这样？这外面这些都是引流的草。最大的难度可能还是雕刻这一块。因为它是个艺术创作，那个耳朵要十几个解剖结构，是我们身上长的形状最复杂的。就你这个要做一个和上帝做的东西一样的东西是很难的，所以我说是挑战上帝的手术就在这儿。女朋友现在他怎么说呢？大概需要多长时间？大概要4个月以后。做的太好了，非常感谢郭教授。现在期望，特别期望赶快好，然后就是把耳朵移上去。